放开兵火，欺我同胞！霍去病，奉大汉天子令，将义兵行天诛，后敢持兵杖，连我者，必入！ 16岁，16岁，谁说我束家族不是大汉世族，便是死，天化罪业。朕自登基之日起，便昭告天下，大汉永无和亲。朱翊公主贞娥端庄秀丽，与匈奴王子伯利般配，诏命朱翊公主贞娥即刻启程，结亲匈奴。 我是谁？伯利。好让你在死之前知道是被谁杀的！放了伯利！听儿，不要逼我！你敢？听使诏！我今日倒是想见识见识，追得一直查穷途末路的霍去病有什么本事。要是老刘还逼你和定儿成婚，我夜里把你扔马粪坑里埋了。见过大人。5日之后，大王子伯利与汉室朱翊公主成婚。 禀大将军，霍去病乃飘摇阎王西北方向追击右前王去了。为何不阻拦？为何？既只有是赵振川，为何假装不知与我结友？杨恩哥哥，如若离开，我等从此便断了归家之路。秉章大人，人是霍去病杀的。此罪皆由莫寒担当，各位义士定要留下有用之事，待到战场抗击匈奴之时，再与命不迟。是去病的错。 又让是兄流泪了。就算是让天子斩了我的头颅陪你葬在一起，我也情愿。别装了，就算全天下都认定你会背叛大汉、出卖霍去病，我也不会相信。方廷尉张汤大人之令缉拿胡儿那影真娥，可是已将内奸全部拿获。母后可知父皇最近内心烦忧？就算5万大军已无胜算，若是从匈奴人背后突袭，胡人敢如此行事，你敢不敢？ 若你发生不测，可否让我提前有个准备？不错。一旦那样，可否让票骑军打黑骑回来？那若是我安然归来，就打红色境界。我若说是霍去病追杀我之子，你可信？公主是来刺杀我父王。 匈奴大单于，大汉终得大胜，英雄为我冠军侯。朕得此良将，何愁匈奴不灭？何愁大汉不兴？匈奴未灭，何以加位？此战要让匈奴人明白，大汉才是这片土地的主宰。 杀！孽眼！你贼，休走！所有为大汉捐躯的将士，是你们被大汉收复了河西，受去病一拜，受妖精一拜，再受大汉子民一拜。 这世界很酷。